什么？玉米宝宝的大炮？小玉米，你不是发射玉米粒吗？现在长大了吗？等我先随机植物。小伙伴们记得暂停看看你会随到什么植物吧。花盆、路灯花、海喷菇，小玉米，你听好了，你要是不会发射大炮，这局我就不玩了。路灯花，先看一下都有什么僵尸，橄榄球、巨人，最后一排竟然还是红眼巨人。小玉米前面看一下，也是巨人，没办法，直接开打，试试小玉米吧。这玉米炮，这威力，小玉米你长大了呀，再来打个巨人。看看能不能来颗好植物吧，运气有点堪忧呀。那我就疯狂一点，三路罐子全都打开。小玉米都长大了，会发射玉米炮了，这点巨人红眼的算个啥？来了一颗机枪，赶紧帮帮小玉米一起对付巨人吧。仙人掌、冰瓜、大喷菇，这大僵尸的运气还可以啊。巨人应该差不多都倒下了，这几个红眼应该也是顶不住这么强的火力攻击。好的，全部解决，剩下的一二四五路根本不放在眼里，加速一下，先解决橄榄球僵尸，给我来颗好植物，我就直接开红眼罐子，最危险的三路都轻松拿下了。哦，牛掰！哈哈，来了一颗玉米大炮，这局稳稳的了。随机植物运气不怎么样，打僵尸这运气可以啊。现在就等玉米炮冷却完成，场上还剩四个红眼，赶紧打完下班了。现在四五两路罐子全开，直接一发玉米炮，再来颗好植物。所有罐子我都开了，别墨迹了，小鬼来颗好植物。哇靠，牛逼，厉害！这个时候罐子全开，欧皇运气来了。你是不敢看的，不敢看的。